毛孩子天天跑跳打闹，你真的关心过他们的关节健康吗？今天必须给你们安利这款鲜粮说骨力派冻干，双色双效配方，从内到外给毛孩子建起骨骼防护网。新西兰绿纯贝加高原牦牛。我讲解完你再吃，等一下，你看这，我不跟你讲，你怎么知道这是啥？你得知道这是什么你才吃，知道吧？这种设计，这边是这种的，然后是这种颜色。简直就是关节润滑剂，负35。杜冻干锁线，把羊奶和肉香都也可以给它吃。我家挑食怪闻到直接表演旋风进食，像我家小巴当小骨头的行了。平常我就给它喂2个，让它只做成这种小骨头的行。哎呀，这种能往骨头缝里补营养的零食。看它这个是这边是加了牛肉和软骨素，然后这边是加了鸡肉和软骨素。你等我讲解完你再吃，你都不知道啥意思。我说这是毒药，你也要吃啊？是不是？我讲解完你再吃，这是你认识这个英文字吗？你肯定不认识。等我讲解完你再吃，你让我讲解讲解，你讲解啊！来，你吃一个。烦死你这小子！